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师，很久没有那个开场白了。喜欢的频道，请按下订阅按钮跟铃铛，记得追踪 IG、FB、Twitch、Bilibili 还有 Discord。不小心把建设的脸给挡住了。好，这样子，来吧。那希望这个抽卡大家会看得开心，好不好？来吧。啊！会不会中呢？会不会中呢？连我都紧张了。啊！李谷瑶，蝴蝶。不是剑圣。今日翩翩而来，终有一日也会飘零而去。啊，不是我要的剑圣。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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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完了，是真的很大了，但是不是剑圣啊。哦，这不是我要的结果哎。不要跟我讲说五星五蝶哦，我会生气，我真的会生气。天哪，刚刚太晒了吧？刚真的很晒哎，我还是想要先健身。虽然五蝶不错，但是我还是想要健身。不要六星五蝶啦，我觉得到后面搞好就是八十抽都没有中，蛮有可能的。完了，没错，当天平倾向一边的时候呢，就会一直是哦，不要啦，那我中啦，给我剑圣是会死你，没有，我开始感到，哦哟。那我抽中嘛？阿姆斯特朗，好，第50抽，没有。第60抽，炮大炮怎么了吗？很衰，刚刚是怎样？刚刚是中一个极品而已，是怎样？太衰了吧！为什么最有魅力的时候是我在那边哭哭？不是吧？这我要画沙小。我不想抽了啦，怎么办？我不想抽了啦，我觉得运气都一开始就用光光了。哦哟，烦呢，还是我放夜明龙啊？80已经8点，已经10%了，我还没中。我画耳朵，画耳朵，画耳朵。哎，这个耳朵好像不太像哦。看你娘！8点，我家两万还没有。
十三，哇！林老师嘞，林老师嘞，让我沉淀一下情绪。我刚刚洗手啊，我刚刚洗手嘞。啊、哦，哎、欸，我洛福多久没抽了？你让我中一下嘛，就是现在，出其不意，中了吧？这次再没中是有够衰喽。该中了吧？中了吧？中了吧？哦，有了有了有了，这个真没中太衰了。我不要歪就好了。你们真的没道德哎、欸，怎么那么歪？超没道德的。他应该是最后一个吧。我好紧张哦。哇！拜托啊，让我毕业好不好？让我毕业。我知道，我知道你们都希望看我歪，但是拜托不要吧，先不要啦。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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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在下武曲星武英仲，何事惊扰？我错他，我错了，我错了啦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啊啊！耶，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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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太棒了，果然有新手是对的，赞哦！果然，果然，放你还是有用的，果然不枉费我玩录影的招式影片。苦尽甘来，哦，爽啊！毕业了，毕业了，啊！下个月是倩影幽魂啊，真的假的？来看看剑圣，哦，好爽哦，好爽的！我现在几抽啊？其实我不确定，我看一下。OK， 所以我是90抽两绝嘛，然后第90抽中剑圣。不错不错，满意这个结果，我可以。是不是你们越看衰我就越好降？Yes Yes， 我刚超紧张的，刚超级紧张的。Nice Nice， 你看之前抽不到太师没有关系。这次抽到剑圣 ，OK 的 ，OK 的啦。啊，直接跳65就是爽。请问要跳多久？怎么闹？就是没有，一直没有花。哎、欸，他声音好像变了、欸。哎、欸，那声音不一样嘞、欸。哎、欸，真的、欸，哎、欸，真的不一样了、欸。哎、欸，先刷一下。其实我光属性的那个冰阶材料还蛮少的，还有那个五运的。材料也是，好啦，反正抽卡就是这样子啊，就是有好有坏啦。好，就这样子了。